就是这部影片咧，算是比较无聊，加一点闷，加一点你是在看我做事情的影片。大家可以选择性看这部影片，我不会逼你们看十次的，毕竟看我剪来剪去，这样感觉很无聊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反看个十次，我也会很开心。大家，今天的影片呢有一点点的小紧张，因为我是第一次做礼物给大家。如果大家有 follow 我的 Instagram， 都会知道我1月26号会有一个小小的粉丝见面会。然后在那之前，我在想啊，我好像没有那么容易跟大家见面，然后就想要做一份礼物给大家。可是那时候我一直在想，我可以做什么？我可以做什么啊？我真的不懂要怎么送礼物哎，因为又想要有诚意一点的，我觉得最有诚意的应该也就是手做的礼物。如果有 follow 到的话，就会知道我有在 story po 过一篇，就是这个，就是你会喜欢收到怎么样的礼物？80%的人是讲喜欢亲手做的，然后20%的人是写用钱买的，就照大家的意愿，我就想要做一个自己的卡片，然后全部都是用手做的，虽然很 cheap， 我不管啦，总之我现在就要做。如果你们不想要收到啊，那就。这样吧，不管就是要收下去。然后我的卡片计划是这样，我会用这个做底板，然后这个大小应该可以分到6等分，这样子分到6等分，用这个再做一个最上面的纸，可以写东西比较方便看，在这个纸上面写一些语录，就是我之前讲过的话，这样子臭屁哦，就是一些鼓励啦，就是你平时看到的话，你可能会觉得很开心还是怎么样，会开心吗？好，不会。希望大家收到这个礼物可以很开心，虽然很废，会很废吗？哟，一个很怕大家会不喜欢收到这种礼物。在做完整个卡片过后，知道吗？我就有拍一整个类似emoji这样，然后我会把它剪下来，然后贴在这个卡片的最下方。有画面吗？应该。不错吧，那么我们就开始做卡片。我现在先把这个卡片做成6等分，然后这个卡片这样子来计算的话，这边有10张的黑卡，然后做成6等分的话，应该就是会有60张的贺卡这样。我现在已经做好黑卡的部分，你看就是要一个一个这样子慢慢量，然后我现在要弄这个它上面那一层纸的。这真的不是一个简单的工作，我希望大家如果收到它的话，好好设计它。现在已经画好了这个牛皮纸上的部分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剪。Excuse me，我忘记交代啊，看到我身后有点不一样吗？因为我们现在是流浪者，现在是在不同人的家做一样的事。现在部分都是剪的工作，其实我带出去剪大概是剪了这样，因为那天我们之后有去拍影片，然后拍影片也蛮晚的，所以我就没有继续再做。那影片就是一个玩游戏的影片，可以期待一下下。现在人就在裴勇的家，然后他们在外面讲话，我怕他们讲太多情色的话，你知道男人总是有点好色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是因为他们都在外面讲话，我不想打扰他们，所以我就进来剪。不过你们听不听到外面的声音？他们很吵，在吼叫。啊，最后一张黑卡了！在兴奋什么？我还有一堆要剪，还有东西还没写，因为我其实还蛮迟开始做的，前几天都在拍 MV。如果这个影片上应该 MV 已经出了，就是我们的新年 MV， 大家可以好好的去看一下，还蛮努力筹备的。然后就拖到现在，还有多两天我就要去 event 了，我有60份的卡要做，应该做得完吧？做不完我也要熬夜做，因为其实明天还有一个拍摄，还不懂拍到几点，有很大可能是来不及做完。现在已经剪好黑色的卡片了，哇、哦，我竟然有这么多要做哎！然后现在到剪这个褐色的纸，这个应该比较容易剪。这还有点软，如果有刀片就好。哎，其实我可以这样子剪，哈哈。你们这样子看我剪东西会不会很废啊？怎样？很废还是要看？哇，芒果切芒果呢？那芒果像？像芒果切芒果哎。那我们现在要吃水果休息一下。哇，佩勇你很白哎。还是叔叔的影片要加入打屁股？不用不用不用。
刚刚吃饱水果，有点拖到太迟。不过等一下应该是会先准备洗澡睡觉。想说剪完这贴牛皮的，我就去洗洗睡，因为明天还要拍摄，然后剩下的带去拍摄那边剪。我觉得速度蛮快的，哈哈，不知道这段话会不会剪进去啦，我在看当时候要不要加进去，因为这几天其实蛮多人离开的，不然大家会不会觉得好像每一次有一次事故发生，就那段时间只要有一个很震惊的消息，像有人离开，然后就会有陆续很多的这样的事情会发生。我那时候有看过康熙，不是康熙，是奇葩说嘛，忘记了，总之就是蔡康永讲的一句话，我们要试着学习别人会离开这件事情。我觉得他讲得很对的一件事情是，每一个人都会有生死离别这个事情，就像生老病死，没有办法可以给你知道的，但是这是每一个人都会经历的过程，只是早或晚而已。我就想，对，真的，因为我没办法坦言讲我可以活到老，因为意外是真的完全是预测不到的，所以你不要把自己想的永远会有明天，也不能把别人想着别人会永远会有明天。练习别人会离开这件事情，你要在每一个当下你想要说的话，你想要做的事，你就赶快去做吧，不要后悔，不要让自己有后悔的机会。我剪完了耶，我现在要准备去洗洗睡，剩下的明天弄好了，明天应该是有空就弄。你看，这是我的战绩，现在是完成了大概三分之一，明天见。嘿、hey, 大家哈哈，隔一天了，然后我刚刚在车上的时候咧，我就已经有剪掉一部分，跟我洗出来的照片咧，把它剪成这样放在卡片的最右下角吧。如果哪一天你们不喜欢我的时候呢，就把它拔掉就好了。是沿着边边剪，希望收到礼物的嘞，都是那些88%选择亲手做礼物的人。我照片的部分已经剪完了，当当。然后我现在就是要把全部东西都 combine 连在一起，因为我想说江湖的话应该很容易跌出来，所以我选择用双面胶，双面胶会比较麻烦一点啦。江湖哦，每次都是很麻烦的，很容易就脱出来。开工！哇，你们看，思纯极有心哦。哼，比你还有心。我跟朋友在外面聊天，里面掺了我们哦。你看，自己也可以做礼物啊，什么？好 ，OK， 我们看成品。当当，这就是卡片的样子，不错吧？那你这边写字是吗？对，我这边在写。而且蛮好看的。大家跟我说会不会开心哦？说会开心吗？如果是田馥甄，哇，田馥甄，我这。高潮，虽然我不是田馥甄，这样就不高潮。哎、欸，我也是蛮喜欢的嘞，我也送我自己好了。偏乖偏乖，这是你的新年礼物，开心吗？开心吗？好开心啊！喂，我要炸掉你的屋子！哎、欸，要做六十张不钱吧？多么有心，看做给你的观众们，问我的。没有啊。我伤心，我要跳海。哎呀，鲨鱼咬你！啊！哎、欸，我的频道不是这样子的。耶、yeah.。你们看我的卡片，就是全部都已经弄好照片在上面了，所以我就在这里写一段话给你们，可能会有一些重复啦，毕竟60张我不可能有那么多话讲，大概会写一些我平时讲过的语录。这个卡片就是你们收到了过后，有一天当你们看起来的时候可以派上一点用场。因为其实我常常直播啊，或者是拍 story 那些，大家好像都蛮喜欢我讲一些心灵鸡汤的，那么我就写起来把它送给你们。现在开始。其实我蛮喜欢这句话，你所有的难过只要撑过去，过程的收获都是自己的，是成长也是学习。这个是我在失恋的时候学习到的一句话，分享给大家啊。对，然后因为这是随机的嘛，所以我没办法知道你是谁，我没办法在这边写名字或者是谁，然后就写了一个你对你讲话，进去哦，加油。点点60张，很简单。嗯，只要手超酸的，不会讲话，我不会讲话，因为我一讲话，我就会写错字了。已经完成了这里的60张卡片，然后就希望你们明天收到的话会很开心啦。除了不要把它当成垃圾以外，你们要怎么对待我都无所谓。现在对于明天的活动有点小紧张加小兴奋，因为毕竟不是常常办活动见大家嘛。现在我就是要去准备明天的活动内容，我们明天见。耶、yeah, ，大家早安！现在就是要前往见面会的地方。Good morning。
完全看不到。呀，书生要去见你们喽，你们没有空可以不用来哦。以后有陪我们场，其实可以不用来。你们家的主旨就是这样子。Hello， 期待把礼物送给大家。各位书生现在很紧张，因为我们 parking 早二十分钟，所以他只剩下十分钟来吃午餐。我们顺便看看书生亲手做的卡，有书生的味道吗？有我房间的那个香精味，所以你们拿到的朋友，你第一个要闻一闻。这个就是我嘎吱窝的味道。书生不像有些 YouTuber 啊，只会拍业配。所以咯，我们要多多向书生学习，不要像常勇这样，你看有业配的影片才有动力拍啊。我知道有一些人就是从很远来，像是怡保啊，还有一些沙瓦的特地坐飞机过来，还有一些送礼物、送卡片、亲手做的那些，哇，我真的很感动。耶、yeah, ，我有礼物耶！ Yeah! 对，还有人也有做好的那一份。我们现在很开心的开车回 JB。刚刚结束完活动啊，我们就现在就是赶着回家，因为我们来到 KL 应该也有一个礼拜多。我们回家过年。这次的活动也是蛮开心的，不像第一次见面会那么紧张了，所以我觉得表现的应该不错，对吧？不知道下次还有没有机会有这个见面会啦。我也是把这次当作最后一次，所以我才会那么用心的做卡片给大家。如果还有下次的见面会，希望你们也还会在啦。我有些朋友的名字我已经记得了。I got you。 那么今天制作卡片礼物见面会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大飞年幸福每一天，祝你们一天天快乐想神仙。刚刚如果你们听不懂的话，可以看一下特产有没有钱。那我们就是来到 KL， 其实目的就是为了要拍那个新年 MV 啦，你们可以在新年的时候无限循环播放，真的很好听，很洗脑。不要打歌了，拜拜。祝你有个大飞年，幸福每一天，祝你万事如意，天天快乐小神仙，祝你许下每一个心愿，总有一天会实现，拜拜。想不出红包